各位亲爱的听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听台语文学剧场《吟奶子的滋味》第7集。时间过得真紧，自然头一集伫米粉蛋，听到春啊甲坤良啊这对翁仔某的对话到呾，这出《吟奶子的滋味》，咱已经谈一半去了。唔知这个故事敢有合你的味无？相信你若是跟我共缘的人，一定会感觉这个故事非常的亲切，因为这是草家的小人物，因所行过的路，嘛是你甲我所共同经过的岁月，遐记忆，互咱愈步愈香，愈想愈趣味。那讲到今仔日故事所发生的地点定清湖。早前，伊的名叫做大比湖。大比湖无定着，现主是咱的这个少年家啊，连听都捌听过，嘛一定想袂到。伫咱高雄鸟青的这个风景区，早前是连买门票嘛，着爱排列排真长才买着呢。可见大比湖这个所在，伫当初时有偌尔受到咱高雄人的欢迎。尤其是对青春活泼的少年家来讲，会当小招去大比湖烘肉、过船啊，会当讲是迄当阵上届时行的活动。相信有真侪人的初恋，甚至是人生的另外一半，拢是伫这个所在参加联谊的活动所熟悉认捌的。听到我安尼讲，是毋是大家拢真期待今仔日的剧情？小招去大比湖的家乡甲丽君，到底敢会亲像咱所想的安尼呢？好，互咱做伙来听今仔日的故事。咱家乡，你是甲阮阿公仔载位倒位去？恁骑机车，搁遮尔慢才到？阮大脚远，路草搁无熟。听会到，我算足够啊啦！我听你咧碰风，顶阵咱4号干部训练的时，你毋是甲我讲大比湖那恁兜的灶骹，一天行几6间，你搁讲你路草无熟，啥人要信啊？我敢有讲过这款话？咦，是安怎？你对我讲过的话，会安尼记条条咧？敢讲？讲你的大头来讲。你讲我大头？是啦，我遮尔巧，头无大哪会使？你这个大头熊啊万高无时回信咧，搁加乌白一只滚绳球。咱今日这个节目，你是想好啊未啦？大头熊啊，这个外号无好听啦，换一个啦。无叫你臭屁熊啊！你食到碰风，屁一定做臭的啦。家雄甲美群这两个人的话头一个起，就讲甲唔知通煞。丽君徛伫边仔，一句话都插袂入去，只好点点看这两个人，一句来一句去。今仔日家雄甲美群因的穿插同款，拢是白色的靴子配牛仔裤，180公分高的单家雄。徛伫咧170公分的吴美云边啊，两个人有讲有笑，就那亲像咧拍广告同款，看起来是遐尔自信甲速配。伫丽君的心内，这时那亲像有人咧拉醋干啊，酸甲互伊叫唔敢，所以丽君伊着一个人点点行离开，想袂到。同学看到丽君行过来，毋那无欢喜，搁小连线甲丽君口说：“林丽君，你是来听音乐会哦？我看你穿甲安尼，等一下是要安怎兄会啦？吼，你搁穿皮的来，是要来食青鸟片的心？成绩好的人，哼，哪着手动三宝咧？快啲，有人烘互伊食，着你管。”气质，你是捌无？人是全工穿，只是有气质的洋装，买来互乡中的看的啦。无怪，
前别人来招，伊拢讲有代志。即届乡中的招，伊倒随参加。看悬无看低。虽然丽君一直想要急无听到，毋过伫伊的耳孔边一句来一句去的歹听话，甲丽君的心撩甲大空细里。加生加达，哼！我成品哦，等一下我是无要甲伊共做哦。我嘛是，你莫过来阮即组哦。哎哟，那阮即组拢是和忙读册，无迄个资格和迄个人共一组啦。看到家己遮尔啊无受到欢迎，丽君最后实在是忍袂住啊！伊就大声甲即几句话嚷出来。我是倒位去得罪着恁，讲话敢就遮尔啊来，啊你若无欢迎，我转去就是啊。林丽君，林丽君，林丽君。伊用规身躯的气力冲离开巷肉区，又搁咧甲美魂讲话家乡，看到丽君为伊的身躯边撞过去。虽然家乡一直叫丽君的名，毋过丽君若亲像拢无听到共款，头连挖都无挖，愈走愈远。丽君哪会走咧？啊，拄则恁来的时，毋是要好好？是啊，敢是发生啥物代志？无，伊哪会无张无弛，头活咧做伊走？听到我咧叫伊，嘛无挂头。我来去找伊问看觅咧，啊无等一个活动，若减一个人，对恁的同学会较歹势呢。你爱集合所有的人，走袂开骹啦。我看吼，要是我去找伊，若死到，正是因为安尼，查某会减一个人，你想免排我的，等我转来才变看。哦，大头兄啊，你坦白对我讲，你会办即届活动，是为着阮阿君啊吼。我毋是叫你莫叫我大头兄啊，你搁叫，这就搞好了。我今来去找林丽君。家乡交代美魂，先甲两间学校来参加航卖同学，安到好势了后，伊就奥多麦徛咧，四界去找丽君。只是讲，丽君是沿湖边的小路酷酷走，家乡煞是为大路直直找，必须两个人小出路，互家乡安怎找都找无丽君的影子。到底丽君撞出航马区了后，又会发生什么代志呢？最后，家乡敢有法度甲丽君找转来航马，佮替伊主持公道，互咱继续听落去。丽君哪走？哪想起早起时拄着准生的情景？吼，这好命！啊，恁爸欠人遐济钱，恁母啊，趁钱是趁甲连困都无通困，你阁有心情通去行吧？佮想到拄则互同学口说话，吼，你阁像批的来，是要来食青了变的心？哼，我上看袂起这款人。伫丽君的心肝内实在有够后悔，伊后悔家己哪会遐尔瘾头。哪会抓准只要参加这届活动，同学对家己的看法就会改变。早知慢慢请来去输，啊早知慢慢好伊知啦，早知慢慢来行吧。这时，丽君的痛苦就那水墙同款，为头壳顶，直直冲落来，拍伫心肝窟啦。丽君想要离这群人离好远远，伊心内咧想。高照就高照，这3个多月来，家己毋是拢一个人。伫遮尔济早知内底，丽君上界后悔，就是当初时是安那无坚持要去加工区食头路，无代无志来读这间学校是要创啥物？世情的滋味，伊毋是早就淡伤济去啊？是安怎交担要来误望，别人会来理解伊？是安怎家己听到同学这款口说话，同款互伊的心疼甲嚎袂出声。丽君毋知伫湖边坐偌久啊，
目屎嘛毋知流偌济去。这好命，恁爸兼人你从囝。回来，是要咱吃青了变的是？在慢慢请技术，伊的心愈来愈痛，头壳愈来愈悬。落尾，丽君敢若看到有人伫湖的中央咧甲伊握手，亲像听到有人叫伊紧过去的声，所以丽君就大大步喊过去咯。林丽君，你较精神嘞！予痛苦的水墙，强要拍死的丽君，到甲这时才渐渐清醒。看到伫眼前的这个人，伊才知影，家己差一点仔就跋落去大庇护啊！姚贤兄，你回来哦？啊，你是安怎伫遮？是啊，才拄转来无偌久，我是甲乡中的同学来遮开同窗会。听何嘛讲，你已经申请到日本的研究所啊呢，有够厉害啦！无啦，迄是运气好啦。是讲，拄则你是咧创啥？是安怎要跳舞？哇，跳大臂哦！哎呦，你误会啊啦，我是来遮游览的。我已经缀伫你后壁缀行真久啊！你若毋是想袂开，是安怎两蕊目睭哭甲肿歪歪？是发生啥物代志？你敢愿意讲互我听？我嘛毋知要对倒位讲起。哎呦，你莫插我啦！哦，好啦，那今仔日你无想要讲，以后才讲互我听。啊，你毋是要来参加同窗会？离开遮久敢不要紧，你紧转去啦，我无代志啦。你敢会记得早前你读高中的时，若我有转来，你功课拄着困难，拢会走来问我。所以即马你的困难，若想要讲互我听，我会当规工坐踮遮替你出主意哦。听到姚贤安尼讲，丽君差一点仔就要将家己的心事讲出来啊！最后，伊要是顶做无代志，硬激出一个笑容，互姚贤看。就伫这个时阵，真无简单，才找到丽君的家乡，看到丽君对姚贤的这个笑容，互家乡的心插一个有够痛。家乡对家己冷冷啊笑，随着骑奥多摆登去航马区遐，无发觉家乡有来过丽君，决定无要互姚贤知影家己心内痛苦。丽君站起来，西翻头，点点啊行。姚贤嘛同款无出声，对伫伊的身躯边温柔啊行。行到富国岛的时阵，丽君坐伫凉亭仔骹，吹一捆仔风，伫空气内底除了航马的芳气，伊还听会到高美云咧自我消解。迄堆笑声内底，丽君听会出来，家乡就是笑甲上大声的迄个人。丽君想着家己，伊若无甲同学激气留落来航马，今仔日家己甲家乡之间，敢会有啥物款的进展呢？若是要去过船啊，家乡敢阁会来招伊？伊敢阁会坐伫奥多摆后壁，互家乡载转去咧？丽君的心情，就那大庇护的九曲桥同款。弯弯活活的心事，欢喜、悲伤、郁闷、甜蜜，只要行过一个转弯，丽君久长以来强压落去的情绪就会浮出来。一段行过一段，行了搁再行，想了搁再想，一直到大门口，丽君才翻头闷闷啊笑。对姚贤点一个头，甲伊说多谢。说一连了，心情真好起来啊！加在有你伫咧，我的心加足安定的。感谢我送你转去，这离咱草原足远的，无咱做伙坐公车转去。我知影要安怎搬车，你紧转去啦，唔通互恁同学等遐久。今仔日发生的代志，你若无想要用讲的，你会当写批，伫批内才讲互我听。好，
我只写批甲你讲，不过你爱答应我，绝对袂当对任何一个人讲起哦。姚贤伸出伊的尾指头啊，用非常严肃的态度答应丽君，讲伊袂讲出去。丽君嘛伸出伊迄支尾指，两个人交一个指头啊，佮用大头母互相转一个印啊。姚贤甲丽君，因两个人所做的这动作，就是迄当阵新草艺囡仔甲人做约束的一种方式。约束的人只要伸出家己的尾指头啊，对方若是有同意约束的内容，嘛会共款伸出家己的尾指头啊。两个人的尾指头啊互相相交，再佮用大头母互相相吸，准做是转印啊。若是安尼，约束就完成啊。这款方式呢，毋是拍客约，毋过约束的这两个人，拢会照品照行。讲起这个龙啊，伊嘛惊如啊后礼拜会甲伊放婚照，所以家己就决定，伊要来找如啊做约束。龙啊伫厝内米粉搭坐真久，一碗大肠猪血汤食要规步久，伊一直上位和蔼西药房遐去。一直到看到俊生啊，为西药房离开了后，伊才离开米粉摊，行为巷仔内底去。系啊啦，这个龙啊哦，一定是要来当咱雅会的啦。你看，一碗猪血汤，食要几点钟，定定吼是咧当咱雅会来的啦。啥？伊去杀掉咱雅会哦？是有影无啊？你哪会知？哦。就我伫加工区的门口口看滚啊摆去啊，迄龙啊哦，骑迄台奥多摆，定嘛停伫加工区的门口口，便下班的时，我就看伊掠咱雅辉的电子公司的门口口，金金上。你看，最近哦，伊遐接来甲咱交管，若毋是要拍咱雅辉，无，敢会是去杀掉你哦？较卖咧，卖讲咱雅辉啦。连我这个乌巴桑嘛知影，龙啊这个扑龙讲的，谁互伊杀着吼，谁就衰啦。但毋是目睭去互喇叭糊着个，惊毋知咯。就是讲咩哦，小狗嘛想要孝上地瓜骨，龙啊哦，这只大好神，我一定爱摕蟒树啦哦来甲管，咱吼得爱甲咱雅辉顾好条，千万吼毋通去互斩着哦。互伊斩着，这是无可能的代志啦！咱真无简单，甲伊为咱信辉的身躯顶放落来呢，才几工尔。伊叫是咱雅辉会甲伊米高想哦，叫伊较早困的靠面啊。你讲了有影，今仔日我看到伊来咱遮坐遮久，真正是互我愈想愈惊。我看吼，你踮你的车内放一支锤啊，做准备好啊啦。放一支锤啊，是要创啥啦？万不一啦，若龙啊，真正来甲咱雅辉高高甜吼，免客气，你锤啊随甲压起来，直接甲摔落去。哦，无诶，我看吼，这也是较歹的啦。我若安尼做，俊生因翁仔某定着袂放我煞啦。有恁某咧，互你靠，你是咧惊啥啦？我哪会袂惊？前日啦，俊生讲伊是安尼轻轻甲我背一个尔。哦，我是安尼扫棍工呢，佫险着来伤。我看吼，咱有话也是偷偷讲就好啊啦，别安尼起骹动手啦。你查甫囝咧，一撮起票都无哦。你若惊吼，无换我来，这颗龙啊吼，上好莫乌白来啦。若无吼，我定着会互伊食一顿粗饱粗饱。我看哦，以后叫咱雅辉较莫来咱米粉搭的啦。我知啦，平常时有咱雅辉，我着做甲强要歪腰去啊。今嘛，佮害我减一个骹手，这哦，拢是迄颗龙害的啦。安尼若忝，无吼，咱着甲担收收起来，反正我驶交通车的头路，都遐招运啊。咱的囡仔嘛拢已经大汉啊，钱哦
减痰挂，你的身体较要紧啦。你敢无听人讲？加减碳，较袂散。搁再讲啊，咱有3个囡仔爱请呢，我要拼3间厝，互因一人一间，以后才袂互囡仔讲咱大细心。啥？咱要迄栋，厝管都立甲平平喘啊！哦，你阁想要买3栋？无怪你会做甲弯腰啦。我看你是连腰脊骨都爱做甲长长去啦。好啊啦，无啥物人客啊，咱大收收的，好工来转啊。要互每一个囡仔拢有一间厝通徛，这是春仔搬来新草衙时上介大的心愿。春仔为草地搬落来高雄细厝徛，不时伊都爱互人赶。落尾是工庄头的美凤啊，替因找到新草衙这台厝来睡。迄当阵，昆良啊一直找无头路。是美凤啊，伫菜市啊替伊牵这个担。后来，昆良啊，佮找到加工区驶交通车的头路，因的日子才渐渐稳定落来。有欠一地了后，昆良啊想要买准生啊去伫山地换厝，毋过春啊感觉真袂安心，毋则挡无互昆良啊买，想袂到。自安尼，伊得识到准生啊，若毋是即个和阿做公亲，春啊甲准生啊，则无想要互相交叉咧。嘛是因为安尼，一听到歹囝弄动的龙啊，对雅慧有意思，互春啊是紧张甲。其实春啊甲昆良啊，因两个人误会啊啦。龙的目标并毋是雅慧，是如啊。所以到底龙啊，伊偷偷来找如啊，敢会发生啥物代志咧？互咱继续听落去。哇，恁兜的衫拢是你用手洗哦？哎，你是某壁鬼是无？互你惊一个半小时，是啥人帮你入来？恁姊啊，实在真好管，一个鸡仔兵，就互伊替我开门啊！你紧出去，若无我就要叫警察来啊！哦，你哪会卡袂着就要叫警察嘞？当头白日亲门大户的人，毋是土匪就是贼。啊无，你是倒一种啊？我若是土匪，你就是土匪啊无；我若是贼仔，你就是贼仔无。你家己警，看你爱倒一种，我较委屈嘞。我对你做迄项。吼，你紧出去啦！我要披衫，无时间听你伫遮练笑话啦。遮的衫重欢欢，你遮一粒仔囝尔，我替你赶。免你家暴啦！喂，你给我扛落来哦！我毋是讲免你家暴，你是听无是无？喂，看袂出来，一个人囝的龙啊，竟然会对如啊遮尔好。龙啊看到如啊用手咧洗规家伙仔的衫，感觉是足毋甘的，所以呢，伊就甲如啊洗好的遮个衫裤，替伊赶去厝尾顶晒。伫咧晒衫的时，如啊是激一个面，连看嘛拢无咧看龙啊。毋过这龙啊一个皮皮，毋但无离开，搁伫边仔甲如啊斗皮衫。龙啊伫边仔激开鞋，讲笑话互如啊听。如啊虽然完全无表情，心内煞有淡薄仔爱笑。如啊只要想到一个恶家无人问的龙啊，竟然会伫这个所在和伊斗皮衫，这款代志讲互人听，人嘛毋相信。不怪古早人会讲一句话，讲杀着顶八卦，下者袂消化。讲起来，龙啊会遮尔反常，就是伊自准生啊选去暗会去看到如啊了后，家己那亲像去互电布条的顶悬的电着共款，神魂交失，日思夜梦。逐工目睭只要一天开，全部拢是如啊形影，互伊食袂落，困袂去，连含遐的伫家啊去驾车的心情嘛，拢无去了啊！
龙啊，若毋是去加工区的门口口等住啊，无就是走伫个村仔的米粉担，伊伫遐等甲连群龙啊都摇疑，即个龙啊，是毋是杀着家己的查某囝雅慧？伫大比湖航麦即一天，丽君甲家雄即两个人为家己所看到的情景，产生了正大的误会。嘛，互因还未开始唱的乱歌，就安尼先暂停落来啊！互人想袂到，真无简单，才有法度继续读落去的丽君，竟然伫学校会变做一只无人要插的孤鸟。对丽君这只孤鸟，姚贤拍开伊的心，讲伊会当做一丛互孤鸟哮喘的大树。点点听伊的心声，到底家雄敢会继续误会丽君甲姚贤呢？丽君敢真实会因为伊的自卑感，甲家雄愈行愈远？如啊，敢真实会做恋爱女朋友？青春的这首歌，最后这个囡仔会安怎唱落去呢？互咱继续来期待，咱台语文学剧场吟乃之的滋味，愈来愈好听的剧情。期待后礼拜咱空中再相会。